新年快到了，民众要到哪里采买年货呢？建议不妨前往新北市民广场来选购，因为2015年的新北年货大街在日前已经正式热闹的开幕了。当天新北市长朱立伦也前往这里，向所有的店家民众拜个早年之外，同时来到这里还有机会抽到大奖的活动，请民众千万别错过。2015新北市缤纷年货城日前在市民广场热闹开幕，来年货城可以买到新北市优质伴手礼。整个展场共分为年货、伴手礼、农渔特产、应景花卉等四大展售区。朱立伦市长在开幕当天到场向店家民众拜年，并欢迎大家来这里购买年货。新北市这次结合了我们所有的公有零售市场，也结合我们的商圈，结合我们的农渔会，然后大家一起来，今天有126摊啊，摆在我们最好的市民广场，这连续9天哦，拢非常欢迎所有好朋友来到咱的市民广场来买咱上好的物件。朱立伦表示，农历年即将到来，新北市缤纷年货城结合各地公有市场、商圈、农渔会，总共126摊，连续9天在市民广场提供各式各样的年节应景产品，集结在地新鲜农渔产，让民众一次买足好过年。这里有9天，总共这个7号到15号都在新北市政府年货城这里，欢迎民众来这里，哦。来购买，来这里买一定会捡到便宜货了。也希望我们大家来这边采购年礼、采购年货、采购年菜，还有我们所有的家里需要的装饰的这些饰品跟花卉，都能够一次买得足。买年货还有机会抽大奖，缤纷年货城到15号截止，每天上午11点到晚上8点。活动期间，只要消费满500元，就送新春开运袜或手工面线，还有抽奖券可抽奖。天天送出一台价值上万元的平板电脑。活动最后一天再加码抽价值20万元的黄金。想要捡好康的民众，千万不要错过。永嘉的记者新北市采访报道。